和老婆装车了，往他们农村老家出发了。那我老婆说，跟我老婆商量说，打算坐，坐一半，完了休息一天，之后再往他老家走，因为他老家车得坐20多小时，我俩打算坐10来个小时，完了之后中途睡一觉。现在坐的是这个像这个大金杯的啊，大金杯车，像12个座似的，里边人没有多少，看看，反正已经坐满了。现在是早上6:51，具体不知道几点能到呢。完了，路况啥样也不知道。我老婆说路很颠呢，但是看啥样吧。现在是刚出城啊，刚出加德满都。现在的路况瞅还可以，不知道一会儿路况啥样啊，一会儿到时候再拍吧。我俩上车买小零食啊，怕在车上饿。这个啥？这个具体还不是肉，里边像糖块似的，梆梆硬啊。这一袋是5块钱，这咬不动。Not so tasty. Not tasty. 我老婆咬不动。Otherwise, this is so good. 嗯。啊，现在到了一个服务区，像一个小服务区似的。完了，早上现在8点多，司机开了不到2小时车吧。完了说，我老婆说吃个饭。老婆头还没扎呢，这就是吃饭的地方。这是萨木萨，他们当地的美食。行吧，吃没啥吃的。萨木萨按的 ，OK OK。猴西这东西真难吃，一点都不好吃。good， 那 good， 老一波。那东西太难吃了，我这吃不下去。哎，这我老非让我吃，就是不让我剩，让我剩的话说给这把剩丢人，嫌我丢人。吃吧，咋整？我怕吃完能闹肚子，上厕所去车上去，咋整？现在串串出来了，又开了1-2个点啊！这墙上全是镜子，他们这道吧，下边都是悬崖呀，悬崖峭壁呀，道特别窄。其实道没有想象中那么破，这头挺危险的，山路18弯子。边上开，看见有护栏，还是挺安全的。现在车开了2个多小时，就到了第二服务区啊。这第二服务区这块有修车的，但是没有吃饭地方，有卖小零食啥的。这上边这个云彩就在山上飘了，这是不是靠近喜马拉雅山了？不知道是啥地方的，没整明白。这地方属于高原了吧，应该呀。但是我没什么高原反应啊。这云彩怎么都在山上飘着呢？我老婆，他们有个小羊，也是运家的，绑到上边的。Smiley。这小羊，还挺精神的。看人这车里头，全是钱呢。看人这装饰，这老婆整乐了。是各种盘山道啊！这司机还一个劲打电话，这一道就打电话了，手就没停过，就拿一只手开，各种盘山道。这地方司机是真厉害，我这作为老司机，我都自愧不如啊！超车转弯都从来不减速，错车也不减速。
他们这个就是来回盘山，一会儿从这块儿，一会儿从这块儿又盘到上面那块儿，看完整，各种盘山道，就是盘，我一个山又一山盘，没有直道，哎呦天，这条道还挺危险的，这边没护栏，下边就是悬崖，山老高了。道还比较窄，这帮司机的技术还是很好的。现在到中午十二点多了，我老婆还给他睡呢，起来吃会饭了。这山景不错，上面还有风扇呢，这是乐呵一的窝子。这个午餐有米饭的，他这米饭炒的挺丰盛的。这个菜应该不错，应该还有肉。两碗饭是25块钱，四份一份还行，不算贵啊。还有什么菜？点啥不知道？外有东七根，有东来一个。七根弄骨的。嗯。那我老婆说鸡肉不好吃，给我点鸡肉。那你应该踹飞机。能。啊，他说不好吃了。午饭吃完了，现在又出发了，又走了2个多小时，现在已经到了一个像什么咱们那边的镇里头一样，这里边还挺大的，里边啥都有卖的。穿过农村了，又走了好几个小时，终于看上这像个镇里边似的。又到了一个服务区啊。这服务区里边人卖啥的都是，我老婆搁这瞅啥呢，像咖啡似的，不知道是整的啥，像咖啡似的，牛奶。他们这房子呀有很多木头房子，还有道边有很多木头房子，还有很多那个二层小洋楼啥的也特别多。他们这地方谁到了？这农村这地方炒的不算穷啊，而且这一道全都是油板路，这地方交通还是挺好的啊，比我想象中的要好。因为咋的？因为我想象中那个它的路况都颠簸，但是没有颠簸的路，现在都是平原了。因为刚开始都是那种山道的话，它那个开的特别慢，就开个20-30迈，在这地方就能开5-6十迈、7-80迈了就。老婆要买这啥看？啊，那是 fresh。Right? Give me money, 100 rupees. 100? Yeah. 这俩不便宜，这 80 rupees for 2. 80啊。40 rupees for 1. 40啊，2块钱一个，这玩意不便宜啊。全吃的吧，我尝啥味儿的，给我 yeah, 给我尝尝。Try. 哎呀，这真香啊！嗯。它这碗里边是牛奶味的，you can buy more, baby. Yeah.啊木耳，啊，这玩意老香了，这是牛奶做的，老甜了里头。这不对。嗯，我掰八子呗，做过的。八子。嗯，八子。How many? Two. 八子 two? 嗯，八子 two。真香啊，这玩意真好吃。我咋就买了点啊？它这个东西就是那啥做的，就是刚才那个牛奶做的，就那个牛奶完整出汤完做成的这个东西太好吃了，这个东西啊真的是太好吃了。
家这行李全是。OK baby， take this， go to toilet， 好吗什么啊？ Toilet， 不用 toilet， 哈哈。后跳。后跳，对。嗯。你小车拉到旅馆，那多少钱？这条街里边全是小吃的。这司机要给我们往哪拉呀？这是没看明白。往这院里头进。这里头，威尔。哎呦。这里头。来到这个旅馆，看看他这个房间啊。看住间挺好啊，用我老婆身份证就行，不用我的。我的那个护照啊，去办签证去了，所以说没带我身边，用我老婆的那个他那个 ID 卡就完事了。嗯。要一千二。给我老婆给一千一。OK， 一共是50多块钱。今天晚上和老婆住在这儿了，完了之后明天早上再坐车吧，因为我俩现在已经坐了一半的路程了，要不今天晚上再赶车的话，就得明天早上到了，一宿就在车里都过了，所以说太累了，今天就住在这儿了。这边有点吵，跟他老板沟通，老板说10点以后这边就。10点左右的话，这边人全都撤了，完了就没有那么吵了。现在是吵点儿。OK， 这 OK， 这是 room baby。OK。